中继骑士又出现在阿蒲关，过弯压车，膝盖摩擦地面。这时候，敌人带车惨摔在地，撞向护栏，后方车辆赶紧停下，其他骑士也都靠近关心。这事发地点就在嘉义县中埔乡台三线，以常骂人的阿妈出名，后来这地方就被叫做阿婆关。常有年轻骑士上山压弯，非法改装的排气管发出巨大噪音。骂人的阿妈高龄92岁，已经住进安养院，杂货店由媳妇接手。前阵子才传出阿妈的孙女气到拦车怒呛骑士，结果又有车友PO出这个车祸。阿婆湾聚集不少改管的骑士，这群飙来飙去，过弯打滑摔车也是常有的事，对在地居民来说真的是相当困扰。东森新闻在嘉义的采访报道。